日前，演员于明嘉来到某录音棚，为自己和于正主演的年代传奇剧《虎刺红》配音。剧中的两位主演于正和于明嘉都以为人父为人母了，拍戏时两人不免在孩子上的话题会多一些。当天于明嘉爆料，于正很惯儿子，他比较就是属于比较惯孩子的那种爸爸，他是挺难得我见到，基本他儿子就是他的命。那是你不惯呢？他跟你聊过吗？就是他一说起他儿子，那简直就是男神出现了，就完全是，哎呦，他儿子长得多帅，他儿子长得多大，他儿子多壮，比一般孩子都高，就是完全是感觉是超人的感觉。然后就是他看他儿子做什么都是好的。于明嘉继续爆料，于正妻管严，拍戏离不开儿子，离不开老婆，每天都要跟家里报备。哦，天天看儿子照片就不说了，总分享，这已经是惯例了。天天发微信打电话，把自己的愤怒、愉快、快乐分享给家人。明星恋情变化一直是备受瞩目的热门话题，就13人一天公开牵手、公开分手的此起彼伏。对于明星家庭夫妻生活如何保鲜，于明嘉认为尊重很重要。我觉得互相尊重吧，就每个家的交流方式不一样。这个我看到于正他这种交流方式，我也蛮惊讶的。近来某档亲子类节目大火，不仅让明星爸爸又火了一把，小星二代们也备受媒体的瞩目。而于明嘉表示介意媒体过度关心自己的孩子，因为有的时候可能观众不是有意的，但是他也会多少的对孩子有一些好的或者坏的影响，会评价。东星娱乐整理报道。